那天看到你那么喜欢星空，就想着一定要送这个礼物给你。够哥们儿的呀。你喜欢，我很高兴。我太喜欢了，从来没有人送过我这么用心的礼物，我要把它挂起来，天天看，夜夜看。城市的微风，你轻声叫醒我未完的梦。你输定了，你也赢不了。报不上名，就见不到小豆子了。小豆子不是他吗？小师傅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这不都摔下来了，你也没赢啊，你高兴什么？太子殿下，太子，小姐，这边这边，殿下，三哥，三哥，三哥，小师傅，我们赢了。吓死我了，还是太子殿下厉害。是，方才那绳子刚一出世，他毫不犹豫就飞出去了。太子从小生性善良，乐于助人，他和小豆子也算是同窗一场，这个时候出手也是人之常情。我发现你胡说八道倒是挺有一套。来吧，我教你。肩膀放松，瞄准靶位，屏住呼吸。小师傅，要放箭吗？你说一会儿我们这组要是赢了，我有什么奖励吗？我赢了不就是你赢了吗？放箭。嗯，放。